定制有1000块钱的保底，还分别有1、2、3名的打奖。这样的私人定制，你愿意去钓吗？那么今天呢，在昆明的沙朗大闸蟹农庄的金陵垂钓园啊，就有这样一场私人定制啊。我们一共是有8位钓友来做钓，鱼票是2000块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回鱼是8块每公斤。第1名打奖是800，第2名打奖是500，第3名打奖呢是300块。那么这么高的鱼票的价格，那我们看一下现场到底有几个人能够真正的盘老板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毛毛，我是解说员吴毅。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钓场是云南昆明沙朗的大闸蟹农庄的金陵钓场，这名字特别长啊，因为它是位于一个叫做大闸蟹的农庄里面。好，第一位钓手是 biu biu。它的饵料是库钓黑坑，钓线是中西，浮漂是阿鲁，主线3.0，子线2.0，调9目，钓2目，鱼钩是关东钩，鱼竿是3.9米的15H。好，这位钓友的名字特别的可爱，叫 biu biu biu，希望他的鱼会这个鱼个体好大，个体大呀，这条有可能3公斤。但是它还是咬着牙在飞，你感觉到？是钓私人定制的标配啊，杆子都用了15H了啊。15H，而且你看他用的这个抄网，我个人特别喜欢，我希望他自己自觉一点，把它送给我，毕竟是粉红色的。然后抄网也很粗很硬，一看就是做好了这个飞抄的准备。而且头一天应该是老板娘已经有通知过啊，说这个鱼个体比较大，毕竟呢2000块钱的私人定制，8个人做钓，第1名还有一个它有一个保底啊，就属于说出鱼率不到50%就有保底，保底的话应该是1000块。那如果出鱼率超过50%，就是按正常回鱼。打奖的话，第1名是800块，第2名是500，第3名是300块。那这个良心老板啊，还是为钓友考虑了，就是止损啊，及时止损。当时其实很多人讨论过这个老板娘啊，当时以前他们就是说这个老板娘入行不久，人还比较单纯。就是还没有被钓友盘得太狠，还没有变成老华鱼啊，这个老板还是新鱼。好，对于这种私人定制的话，你怎么看？我觉得就是说是，毕竟这个是一少部分钓友去玩的，玩的比较多的，一般就是什么钓鱼的主播呀，还有厂家，饵料厂老板呀，对，渔具店老板呀。一般玩这种的话，就是说是有钱的钓友想要你说是上岸，那基本上是比较难，除非就是像这个老板娘一样，她给你一些保底或者是一些打奖，你可以止点损啊。要不然那天天气问题也好，或者放的那批鱼也好，那天你肯定就是说是血亏啊。还有很多就是有那么一部分的钓友，他可能比如说今天500的热塘钓不着，明天500的热塘又钓不着，就是连续1个月，大概钓费就是4000块了。那他还不如钓一场私人定制过瘾。这个就是这个观念，就是可能在一些比较大的1线城市，这种观念比较多一点。他平时要上班，他很忙，他没时间钓鱼。然后他想着周末了，难得有1天时间，他要钓，他就一定要钓过瘾。那平常上班时间他就不再去想这个钓鱼的问题，所以说他大多数就会选择这种私人定制或者大炮。这位有点皮啊。好，你看到他每一次回鱼的时候，我就感觉他在咬自己的牙，你感觉到没有？就是因为这个鱼个体实在是太大了。好，现在从后面走过来的这个就是那天那个老板娘，还是新鱼啊，这老板娘还是新鱼。因为像钓这种私人定制的话，我是钓不了因为鱼。你是因为钱还是因为鱼？那都可能有原因啊，因为我也没那么硬的杆子，我要钓这种，我可以支持然后我又要去置办一套装备，双尾看见吗？如果一尾有3公斤的话，双尾就是有6公斤，哇，差不多5公斤是肯定要有。正常情况下，这样的双尾必须跑1尾，它2个都抄进来了吗？对，抄进来。不得了，果然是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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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哥啊！他是一个90后哎。就是我记得他好像我们直播那天问了他，他是93还是94年的啊？现在钓鱼反正也越来越年轻化，越来越年轻化，黑坑也好，竞技也好，它非常年轻化。你看他带的这个炮有多大啊？对，比我的拳头还要大啊，比我的眼珠子要4、5个大了。
好，这个钓场就是它不限杆长，因为呢你也不可能超过5米的杆，它就最长你用到4米8差不多了。像这样就是钓这种大私人定制，其实是很累的。你一方面你要想着去抢鱼，你的线主竿就用的特别大，第二方面你的这个，人也要吃得消，钓这种大的鲤鱼，要有些是飞超啊这些，对吧？对，我们算一下啊，如果是钓这个叫什么大炮的话，大概要钓多少公斤上岸？2000块钱。正常情况下不加打奖的话是。你数学要200多公斤，250公斤，250多公斤啊，250多公斤就相当于是500斤左右了，那个手得抽。算细一点就是250公斤，按这个鱼体的大小，我们就算要钓一条才有2公斤嘛。没有，那天的大概最大的有3公斤多。你就平均一下，你这可能要钓120条鱼。120条。自己一边钓一边数1、2、3。然后大部分是要在这个下竿的头2个小时之内就要完成。那就说是你可能1分钟就要钓1条鱼的标准。1分钟1条。可能这样才能接近上岸。那是不可能的啊。但是就是如果你有希望挺进比较靠前的名次，打奖能打到个800块。对，800块就是减轻一下负担了哈。减轻你就是100渔获重量100公斤了啊，你可以少钓100公斤。所以说每一个人其实都希望自己能够上岸，又过瘾又上岸，那是最好的啊。好，你看我们这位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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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位钓友，你看，这杆子也要耐得住，人也要耐得住，你的线组也要耐得住。你看它的后面其实是有一栋房子啊，就是说你扬竿跑鱼的话，可能会打到这个墙屋顶，就会断竿。那不重要，那不重要。都钓这个2000块的大炮，那一支竿算什么？对，配结嘛，对吧？好，他现在浮漂的目数在7目。他配个结，可能还没有他今天的饵料跟小药贵。也有可能啊。好，现在又变了2目了啊，2目又中鱼，而且你发现它后面的这个所有的饵料呀、装备呀都是散落一地，还得有人在旁边帮忙。对，一旦切子线，马上换竿，切子线就换竿。这就是要做出充足的准备来钓这个大炮啊。要是有人请你去钓一次大炮，你愿不愿意去钓？就别人出鱼票钱，你来感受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是愿意，但是我不一定钓得动钓这个鲤鱼，就是放着鱼个体太大的话，我还是比较伤手的，是吧？伤手不说，我怕像我这种养成一种习惯，就是钓这个鲤鱼都是不像他们一样飞超一样这样的话，我可能你让我飞超我也超不来，会直接影响到最后的这个渔获。对，你说要是钓鲫鱼的大炮这些，那没问题。我是钓过，那是没问题的。所以其实就是说，很多人就会觉得黑坑啊没有灵魂，但是其实黑坑的热塘和黑坑的冷塘偷驴，它都是2种模式，是吗？就是2种，就是比如说你冷塘偷驴跟我们这样的大炮，它完全钓法呀方法都不一样。对，它其实钓鱼它是一个综合性的东西，你钓大炮是一种钓法，你钓小炮，然后还有钓这个。就是钓大炮、钓小炮，然后钓私人定制、钓回锅鱼、钓静养鱼，它每一种都是不同的钓法跟饵料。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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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它一共钓获是多少啊？这个是每一个钓友都特别喜欢看的结果啊，很多钓友都想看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他亏了多少钱？那是。一看亏，还好我没有去。对，还好我没有去。就是很多人都会说，我今天躺在床上上岸了，为什么？我在家看看直播我就上岸了，因为今天我没去，看着别人亏钱。70公斤有吗？92.7公斤。92.7。那目前就是亏一半，应该还有第2个鱼。第2个45公斤。140。好看还有没有第3筐了啊？好，它的总渔获就是137.7公斤，148，亏一半了吧，至少得不到一点。喜欢我们的视频就赶紧关注点赞吧。